定自动化，对，你打 SPLC， 然后去搜寻一下。其实你们在标有看到，但是标其实早期标机器人想要用这个去做，所以我们帮他开发了一个那个自走车的架构了。哦，所以那时候标的有对他们有兴趣。那到这边之后，进来之后，你直接打下载连接，在比较偏下方这个下载连接。那各位如果有兴趣，这些所有资料都可以下载了，包括那些资源哦，它的手册资源，还有翻译影片，通通可以连接。点了下载连接进去。啊，这里面软体里面我们选第一个最左边一个 APP 人机界面。好，那进去的话就直接找最新的那个版本 1.0.5。好，对 1.0.5。啊，因为这个早期的是没有那个趋势图，这是这个版本才加趋势图进去。那我们这个工具就是说，希望我们在韧体上面可以更新，那不会有问题，但软体上面也会有持续的更新，好让大家有比较好的工具可以用。红色是正，红色正，红色正。然后橘子色是Pin5，接到Pin9 Y1。因为我们时间没有很多，所以我想说，可以让各位练习测试一下，就尽量测试一下。因为我本来还要讲那个 AD 跟 PWM 的使用呢。好，在这边我很快的秀过去哈，就是说我要读取，好像这边我要读取这个 AD， 我的一行指令就好 S0， 我就要说我 S0 按的时候，我 AD K0 D0， 它就可以把第一个 channel 的类比值放到D0里面去。那当然放进去就是0到1023，哦，它的电压是0到5伏，对应到0到1023，所以读进去的话就是0到1023的值，所以它一行指令就把 AD 值读进来了。那送脉波输出呢，它也是一行指令 PWM， 那 K5000， 它的计时单位它的解析度是4个 microsecond， 每一个计时单位是4个 microsecond， 那5000的话对的就是5000个，5000个4个 microsecond， 所以是20个 millisecond， 所以它的 duty cycle 工作周期是20个 millisecond。所以它的解析度可以很高了，可以到4个 microsecond， 所以利用它就可以去驱动 RC 马达。所以我这边的话就是设定说，好，我的 duty cycle 是5000 K5000， 那就是20个 millisecond，K100 就是它 on 的时间，那100乘以4个 microsecond， 所以就是0.4个 millisecond， 是0.4个 millisecond。然后 K0 是代表它从第0个 channel 出去。这里的第0个 channel 代表是 Y1， 板子上面的 Y1， 所以 Y1 会送出 PWM 的输出。所以我现在假设要做一个小夜灯，程式很简单 ，LDM 8000，LDM 8000就这个 LDM 8000，接着呢读可变电阻的电压值进来，然后送 PWM 出去，这样小夜灯就做完了。去转那个可变电阻灯的亮面就跟着跑。所以两行程式就做完了，一个是读 AD 的值，我把这个放大好了，我把这个程式把它放大，这程式很简单，它就是说，我 M8000就是一直按嘛。一直按，然后 AD K0 D0 就是我透过第0个 channel 那个板子上面 A0， 然后呢读信号进来，把资料值放到D0里面去，资料暂存器，PLC 里面的资料暂存器，然后呢 PWM 输出，PWM 输出，然后 K1023， 因为它上限值是1023嘛，0到1023，所以我上限解析度就是取1023个数量的那个解析度。然后呢 ，D0 就是我刚才读到的类比值，然后透过 Y1 送出去
那我接线只要这样接出去，你去转可变电阻的时候，它的灯就会就是比较亮比较淡，就会出来了，啊，就可以调那个亮度。所以两行程式就可以调亮度了。因为用 PLC 来做的话，我们比较习惯了，反正什么动作就照什么动作。但是就你们假学 Arduino 去做的话，它还是得写细程式的。啊，所以这个是机械背景或者是生机科背景的老师或同学呢，比较会觉得方便的地方。要不然你说机械的还要去写细语言，其实那个门槛其实还是有一点门槛。哦，他如果学一种东西可以一直适用下去是很方便。所以呢，他来做这个。那另外一个呢，就是去控制阿西马达。好，那阿西马达的话，你们早上应该有试过了。好，我们去看它的规格。它的规格就是这个是角度型的。好，那它就是每60度会花0.1秒转60度。然后呢，它的范围是500到2400个 microsecond， 就是说它要正转和反转的 range， 哦，从500到2400，那中间值就是停止，好，就是0度，它从0度到90度，它不同的只对到0度到180度这个范围内，好，所以我只要在我的 duty cycle 里面送这个脉波宽度、按的宽度，它就会转到对应的角度去。好，所以本来有一个例子要让各位练习的，这个练习就是我要用8013，M8013是一个周期，好，我们刚才有试过的 ，K125 对的就是4乘以125，刚好是多少？4个 microsecond 乘以 K125，那把它放到 D 里面去，这个5000就是20个 millisecond，20个 millisecond。那这个6是24，就是要追180度，这个就是0度，所以它会在0度和180度之间摆荡，每1秒摆一次，就这样跑。所以这个程式就是阿西马达就这样动了，所以很简单。好，你只要给它这个值 ，PW 的对的值就可以了。好，这个是阿西马达的应用。好，那这个资料在讲义里面都有哈，所以如果有兴趣可以看一下，因为我们想说还有一点时间，就是要介绍你们刚下载的那个 APP， 要怎么用它。好，那这个刚才下载的部分安装完了，好，那它的架构有3个，就是连线、监控跟设计。那这个架构图呢？老师可以自己参阅，我先教各位怎么使用它。它有这么多的这些工具了哈，你拉上去，比方说我拉一个 toggle， 交替式的开关，或拉一个 button， 或拉一个 label 都可以。好，那你拉一个，我们就直接做了，拉一个 toggle， 请老师拉一个 toggle 出来。好，那拉完之后呢？你的画面呢，这边会出现一个 toggle 的按钮，那我用按钮来代替，会出现一个按钮。好，那这时候呢，也会出现一个我们叫做属性视窗，你可以设定它的属性。这个属性呢，可以设定它的颜色、大小，还有最重要的是它绑定到哪一个 PLC 的元件。因为我们要做图形监控，最重要的就是你这个元件跟 PLC 的哪一个元件是相连接，需要绑定的。好，所以你在这边第一个选项里面绑定元件就点上去。那我们习惯假设我要用人机去控制实体的 PLC， 我不可能控制 X 啊，因为那是实体接点，我必须控制辅助接点，用 M， 所以我先绑定一个 M0。所以等一下你在程式里面写一个，比如说 S0 做什么，我画一个 M0， 你那个 M0和 S0 都可以去控制后面的动作。好，用这种方式来做控制。电脑监控也是一样的，我没有办法直接控制实体的输入节点，我可以控制实体的 Y， 但是我没有办法控制实体的输入 X。那我要控制实体的结果怎么样？我就是去并联一个 M。好，所以你可以先绑定这个 M。好，那剩下的属性设定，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先不要，我们先直接做练习。绑定完之后呢，我们就开始做连线，好不好？
接线图，好，看一下蓝牙的接线。啊，这个蓝牙接线，它蓝牙这个 HC05，它有6只脚。好，那这个都已经设定好了，里面就是设定它的刀率，跟设定它是它的方选它 slave。好，因为我们的手机是 master， 所以它是一个 slave 的设定。设定完之后，这个设定完了，那里面有4只脚，会用到的就是 VCC、GND、RXT、RXT 是通讯角，啊，一个接收，一个送出。那它的 RXT 会接到我们板子上面的 TXRX 交换。所以板子里面的第1只脚、第2只脚呢，就这样接它的 TXRX 交换出来。好，这是待会要接的。那 GND 跟 VCC 就接到板子上面的 GND 跟 VCC。5伏特，好，它的 VCC 就接到5伏特 ，GND 就要接到 GND。那你这样接好之后，插电你看到有一个红灯在闪，那代表说你接线就对了。好，你板子这4只脚接好之后呢，你就看到呢红灯会闪，蓝牙的红灯。好，有看到在闪吗？好，如果有在闪的话，就代表接对。那接对之后，就接着可以写一个小程式进到 PLC， 然后用我们刚才设计的按钮去控制试试看。所以就没法用了。那就可以跟他们一起用。好，蓝牙这边你可以拉4条线的，就4条线。那蓝牙插在那个小面包板上面，然后那4条线它再接到那个 ESP 里面的那4个位置啊 ，GND、VCC 啊5伏特，然后 RXT。那我们程式写简单一点，就是用一个 M0去控制一个 Y0的 up， 这样就好了。好，简单一点，反正这个做出来，剩下的都一样。好，所以你要写一个程式进去哦 ，LD M0 out Y0， 这样就好了。在 PLC 那端啊，各位老师在 PLC 的这一端。但是你现在要传程式进去，必须要蓝牙先解除掉，因为蓝牙跟这个传输程式是占用到同一个 port。对。好，所以这个没有办法同时跑了哈，所以我们现在新增一个程式，然后呢写一个 LD M0， 好 Enter， 然后 Out Y0。先控制一个接点就好了，然后要传到 ESP 里面去。但是在传的时候，你那个蓝牙的电源或是线要先拔掉，因为它会占用到同一个 port。好，先传进去，那你的 PLC 的部分就完成了。那接着我们就准备蓝牙那边的连线设定。我看已经好多位老师都已经做完连线跟监控了。好，这边都可以做。那有问题，刚刚出现问题就是 Android 5.0， 它那个作业系统太新哦，那个版本有些功能会没办法做。好，那其他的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用这个来做一个通道的，因为我们剩下的时间不太多，到4点而已嘛，是不是？所以现在10分钟，我们很快的做一个，最后面做一个结束哈，就是说我们东西做成蓝牙之后，其实目的是怎么样？就是把它当做一个 node 啦。因为有这个游戏小小的，那你们可以把它看成一个智慧型的节点。所谓智慧型，就是说你可以编辑程式，然后呢，它会自己去运作。那因为这个跟相对于我们常在讲的 remote I/O， 好 ，remote I/O 就是那种远端的控制节点。因为 remote I/O 呢，它是决策权是必须要回到
主控端主机，然后下命令去控制远端的 I/O。那如果通讯中断的话，内端就挂掉了。那如果说你本身内端就是一个控制器，是一个智慧型的控制器，不管你通讯有没有断掉，它都可以独立的运作。好，所以你做一些远端的智慧型的节点，它是可以做这样的应用。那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我们如果有老师有兴趣可以再做，因为这些刚才最简单的跟阿龙可以做，而其他的都没有问题。那必须了解就是说，你必须透过辅助继电器去控制，没有办法直接控制外部节点啊。你像我要控制一个跑马灯好了，我要 X 点按，没有办法，我要用 M 去并一个 M。好，这样的话你去控制 M 点按就可以控制跑马灯了。好，那红绿灯也是一样。那到最后呢，就是差不多我们大概今天的让大家体验的大概就是这些东西。那